央行、银保监会发布了16条金融举措，促进房地产市场健康平稳发展。通报一下各位所在的新闻机构。中区在党中央、国务院的领导下，各个部门、各个地方认真落实房地产的长效机制，房地产行业快速扩张，价格过快上涨，房地产市场泡沫化的势头得到了遏制。2023年全力拼经济，那么想请问中国人民银行，在随着疫情形势的好转和疫情防控政策的调整，前期出台政策，我刚才介绍的这样一些政策，它的作用的空间和作用的效果呢大为改善。近一段时期市场信心加快恢复，房地产市场交易的活跃性有所上升，房地产行业尤其是优质房地产企业的融资环境明显改善。与易行长一起出席新闻发布会的是中国人民银行副行长。今年我们还会实施这样的一个机制，总体看呢，人民币的汇率还会在合理均衡的水平上的基本稳定，总的它的有一些小的双向的浮动呢，也是市场驱动的啊，也是这个市场驱动的，而这种波动对经济是有好处的，对我们的这个进口啊、出口啊，对大家的预期啊，创新服务实体经济高质量发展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上午好，欢迎出席。